Best Rap of Taiwan。哎，我干嘛闻它？对啊，你干嘛闻它？你都穿过了，你干嘛闻？那个中毒。破产姐妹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破产姐妹，我是 Sabrina， 我是苏珊。前阵子姐妹去了泰国，还不知道我们去泰国的话，点这里资讯栏哦，有我们饭店的 room tour。这一次呢，姐妹要来分享泰国的战利品、美妆、衣物、饰品、用品类。大家都知道泰国有一个必去的地方——卡图卡。我买了2只墨镜，这2只墨镜真的太便宜了，一只39块泰币。要按摩吗？脚底按摩，全身按摩，泰式按摩。我被我自己的品味惊艳，39块不买可以吗？但是其实它的质感的部分就不是说非常好，它这里就松松。所以这39块我觉得很值得哎。这一支比较好，像这一支就重一点，有没有？而且这边还写了一个类似抗 UV， 不知道是真还是假的。不买对不起自己，我还觉得买2只太少。这边其实也有一只，这是390泰币吧？常进人的赞助，有没有一种明星范儿？扶你过马路，不要靠近，不要看，不要看我的手。它质感蛮好的，而且我觉得这应该50%可以抗 UV 吧。泰国当地一个牌子 8 Degrees。它这有点类似飞行墨镜，可是它要比飞行墨镜更方一点。这里的这个设计我觉得蛮好看的，这个，而且它是金框的。Oh my god！ 哎，你很像某明星哎，我觉得戴这一次就是要转。我跟你讲，我不管戴什么都好看，人好看，戴什么都好看。我跟你讲，我是眼镜脸，这一点你不能否认，我是眼镜脸跟。大家来评理啊！我是完美脸啊！不要拍我，真的没有人要拍，没有人要。墨镜介绍完呢，我还买了很多的，就是耳环的部分。请问这位小姐，你有耳洞吗？目前是没有动。那你买了用意？没有，因为我当时看到真的觉得对不起自己，因为太卡，我就幻想我回来一定有办法可以把它换成耳夹什么的，因为他们全部都是耳针型。为什么要有这种幻想？我先跟大家讲一下，是有一个故事。我在卡图卡看到的耳环3个100块，然后我就买了3个，结果不见了。我跟你们说，其中一个是小英的魔法锤，我直接在饭店，我知道啊，你说不见了，对啊。最后我只要看到耳环，我就想说不行，我一定要弥补我自己受伤的地方，我要赶快买。所以我就又买了2拖啦，在不同拖买的，很可爱，是在 Cicada 买的，华兴的创意市集。你要买这个吗？对，还有这个是一个是剥了皮的香蕉，能不买吗？哎，这个很可爱，这个好可爱，不能不买。这个是雨伞，因为我当时候买的时候下雨，对我就是一个很荒唐的人。戴神丘比特，我希望这个帮助苏珊多一点桃花运，好不好？谢谢你。去热带国家不能没有的凤梨，热带风情，而且它这个可以甩来甩去。这个，请问去热带国家？对，这个我真的就不知道，这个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掰了，这已经没有理由了，就是疯了啊！不要吓死大家，不要吓死大家。3副彩色的呢，那是在 Cicada 买的，都是3副100块泰币。这个银色也是100块泰币，可能是4个，就是不能不买。然后这个是在曼谷 Central World 附近的地下街，有点像台北西门町、台北地下街有点类似。等你哪一天穿耳洞，你再跟我讲。真的。然后可能这些已经不见了。那我本身有一些情有独钟的东西，巴斯光年这个乐高的，它有很多种。我买了3眼仔、无敌自由女神，它就是以乐高下去做的，因为 Jasper 喜欢，希望他看到我说哇，姐姐你怎么有这个？可是殊不知我不会遇到他。一个小梦想啊，这个也是常进人提供的啦。这个就是 Mango 肥皂，还有这个山竹，泰国的代表水果。这个是玫瑰，好香哦，3个100，3个100泰币。哦，那买来放在桌上，对啊，它就是买来送人，是一个很好的，对，就是蛮有趣的，蛮有代表性的。但是小心不要被宠物误食哦。像这一个，我也是去卡图卡买，就像大家看到我身上穿的这一件，好热带风情哦。像这一个裤子也是很可爱，很好看，而且还有它流苏的，对，而且它在家里当睡裤都很适合。哇，这一件跟好热带对，这一件跟这件热到出水了这一件。我的裤子是100块，然后我就100块泰铢吗？对，100块泰铢。然后这个好像是150还是120。这件它就是有一点夹2件，它里面就是其实有2层，就不会透光，不会透光。真的。另外还有买这个束口袋，这也是在卡图卡买的吗？对啊，露米，好可爱呀！这个多少？80泰铢。我另外还有买一个辛普森的，因为我哥喜欢辛普森，所以我定送。太
非常泰。但这种就很好送哎，它就是3个100块就很好送。3个100块。啊。去泰国之前呢，我就知道泰国有一个很有名的美妆品牌，他们自有的，应该是叫 Miss Ding 吧。我在他那边我买了2样东西，这个睫毛膏，台湾发现它最有名的不是这一个，它最有名是桃红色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买这个。那 Sabrina 你有在刷睫毛吗？我没有。收藏用是不是？我有一天会用到的，好不好？你们要我刷睫毛，所以我就会刷睫毛。其实我有试过1次了，非常不容易晕，而且并没有说不好卸，所以我觉得还蛮厉害的。这个呢，纯粹就是看它可爱了。打开它的粉扑，能不买吗？叫你勾追。然后它的腮红，我是买比较偏橘色的，我记得它也是99块左右了。我也在泰国的屈臣氏逛了一下，然后我刚刚在跟 Susan 分享战利品的时候，发现我们2个不小心买到。你在屈臣氏买的？你买一个多少钱？29块。那我应该买比你便宜。是买单罐，我是买1整串。出国前我有看到有人推这个 BB 粉，它是这样打开，然后可以撒在手上，是有颜色的。我个人是觉得它应该是撒身体的啦，不过Susan说我觉得是撒，我记得是撒脸，身体也是需要有颜色。身体不需要有颜色吧？膝盖可能有疤或 OK 什么的。还买了一个 Revlon 的唇膏，160块台币，台湾应该就是要240以上吧，而且是台币哦，是240。色号是比较不 popular 的吧？它什么色号都有，随便挑一个啦。我没有什么原因，我买东西有时候就是不太经大脑。如果东西很便宜，我知道，它是有一点砖红色，但它镜头上好橘哦，这颜色蛮好看的。这个是我在机场买的，210块泰铢。河滨夜市也有卖，我看到超多的。我要跟大家讲，这东西仿冒品也很多啊。牛奶霜、晚安面霜吧，反正这个牛奶霜很有名，然后它有出很多个产品，我就随便挑了一个这个。我跟你讲，我这个人最喜欢有事没事这样提神一下，而且你是当这么多耶！我买了6个，然后我知道这个其实很有名，我看过很多人吃。对，我从国中就知道它，那个年代是考基测，然后大家一个人手1根在吸，每次晚自习很累的时候就，他们说要不要来1根，我说好啊。治伤风鼻塞、提神醒脑、头晕昏眩、晕车晕船。你如果觉得今天 it's a bad day， 就吸一下就好。哎，不要乱教人家好不好 ？bad day 你也可以做很多其他事情，看破再减。哎，这个又不是吸毒。如果你有在用百灵油的话，你也会喜欢，因为我也有在用百灵油。我买6支才100块。人家百灵油一小罐就要200多块了，对不对？不要再进入自己的小世界了。不用再吸了，好不好？另外呢，我还有一箱，还有一双我在恰图恰所购买的这个拖鞋，它是草编织的，它有个大花，它虽然很浮夸，可是它穿起来非常好看，190块台币。蛋鼓包的牌子，南拉雅坤，在百货公司里面，可是它超级夜市价格的。这个是化妆包，它是可以变成3角形状的，这个是100块，质感超好。因为我有先看到食品我才买。还有这一个我已经用了，这个好可爱啊！这个是一个发圈，49块。哎，这很不错啊，它车缝线都用得很好。这个是香氛的品牌，在百货公司里面买，结果它的价格也没有特别贵啊。我买了一个 set。小蜡烛系列，我有一个已经送掉，剩下还有2个，味道非常高级，闻一下。你闻的这个是柠檬草 ，Amazing， 一罐是310块泰币，可是如果你买一个 set， 就是你不要选味道，它帮你配好3个，是820块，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。真的是以上我们的战利品，不能再介绍喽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帮我们按个赞。如果真的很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们点点订阅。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，拜拜。这个柠檬草，柠檬草，有没有听过？我有听过，那是樱花草吧？哦，是 Sweetie 的樱花草吧？ Sweetie 的樱花草吧？天哪！就是爱吃芥末那个，不是啦。